所有人不许动，瞄准，发射，捉迷藏游戏现在开始，被抓到的人就要被国王淘汰哟。我们快藏起来吧，我要藏到桌子的抽屉里，肯定不会被找到的。我要变成黑板上的字，这样才不会被发现。凯莉藏的也太隐蔽了，我要好好想想。有了，我就变成一个窗帘，藏到窗户上面。倒计时5秒，5、4、3、2。哎呀，大家都藏好了，我们要藏到哪里去啊？快，白雪，和我走，我们一起走出教室。启动程序，开始扫描，发现不明生物，淘汰。天哪，照这样下去，我和小野很快就会被发现的。什么？凯莉怎么消失了？屏幕前的小朋友们，大家快在评论区发送666，召唤小精灵，帮助我们吧。程序启动，继续扫描，千万不要发现我呀。滴滴，发现不明生物。大家都出来吧。终于都聚齐了。小精灵，你在说什么呀？我才不是什么小精灵，我是尊贵的黑精灵，只要把你们都献给图索大人，我就能成为图索大人的虚空军团了，哈哈。糟了，竟然是黑精灵。屏幕前的小朋友们，大家快发送多多的赞赞能量，召唤小精灵来帮助我们吧。